好，看到今天上午传回来，高雄地区呢不少惊险的画面，包括了西子湾卷起了2层楼高的大浪，巨浪一拍到10几公尺外的马路上面，竟然还是有人冒险在观浪哦。海巡队员紧急撤离，而不只是海边哦，就在市区里面也看到风势强到哦，有骑摩托车的小姐整个根本就没有办法骑了，差一点连人带车被大风给吹走。另外呢，紧急抓着骑楼柱子求救的还有这一对母女，干脆连车子都不要了。14公尺高的大浪拍打上岸，雾茫茫一片。西子湾成涌泉，大浪不断卷到10公尺外的马路上，民众冒险观浪，海巡队员紧急撤离。不止海边，市区也是风强雨大。这位小姐骑机车要躲进骑楼，却被大风吹得动弹不得。她一手紧抓骑楼，一边求救，好心路人赶紧扶着她躲进骑楼。这对母女也是骑到一半遇上大风，不敢骑了，2个人躲到柱子旁，紧抓电箱，人才没被吹走。别家。我们拍给他们走啊。给他们走。他们今天来到沙滩吗？对。对哦。对。就今天现在来载鬼了吗？市区铁皮屋顶被吹得散落一地，4米高的路灯灯座也被连根拔起，横倒马路上，鹰架更是被整个吹倒，摇摇晃晃，让人看得触目惊心。中天新闻陈谷明、包金宁高雄报道。